谢主名。以及咱后壁遮个少年，做伙来拍这个公投。这个公投经过这个团队以及大家努力，小弟代表花莲县总部接受咱中央总部的表扬。那伫咱个主席手中接下一个贡献最有力的指标，这是大家的心情。咱先让大家互相声鼓励，咱家己做。当初美琴过来咱华人的时阵，有介侪人嘛唔知影美琴的能力伫倒位，但是经过十几年的努力，是毋是伊的努力拢得到大家的肯定？咱有介少年伊无？当初咱的选票差一丝丝啦，咱卖互当初的遗憾哦，过来再次参选，咱。用当初的努力，再加上再一次的努力，让这次的选举会当更加好安尼，好无？好。再来是，咱这次的选举，甲咱以前的选举较无同。以前的选举拢是，大家各种努力来去，说服咱的朋友、亲戚，做伙来支持咱当推选的候选人。但是这次较无同的是，这次的氛围是变作。国民党甲咱民进党合作，共同来抵抗伫华莲火车头头前迄对球帽阿阿妈哦。为什么是安尼一个状况？因为伊所执政的这段期间内底，
伫花莲并无介大诶建设，并无引进介大诶资源，所以咱花莲诶收入继续维持足低，那变作即卖已经是全国排名头尾名。在安尼情形下，足侪做生意诶人也好，做工程诶人也好，因拢无法度来去生存，所以咱有一寡即届无共诶力量是来伫。只爱伫做工程，去有人交代；一直做生意，无法度来发展的，只爱等于是间接受害者，我甲叫做被害者联盟。吼、哦，啊，佫有一个就是伫国民党诶政治内底，有一寡因要发挥，但是去有人压掉着。可能大家心内拢知影我讲诶是啥，咱莫讲出来是啥。即个人有可能甲因诶力量甲咱来集合，甲咱来。整合做会，我嘛叫这叫做复仇者联盟。好、哦，啊，搁一个部分是，咱 Grass 是即届唯一原住民，咱推算出来的县市长候选人。最近丰年祭介济，啊，咱去部落去也是拄着介济人讲，即届原住民要支持原住民，你有听到安尼声无？所以这是因为咱伫华联民进党选举。唔捌拄过的风景，所以他讲，咱第一个有咱固定，大家坐坐到三江的支持者；第二个有被害者联盟；第三个有复仇者联盟；啊，佫有咱的原住民同盟。咱是不是有机会当派啊？即个选择？大家安尼听着较有信心无？所以即个我的动作是一个新花莲的运动，咱。整合不同的族群，结合不同的战场，咱来抵抗不要的恐惧，咱来迎接未来的荣耀，咱来完成这个不可能的任务。大家讲不可能的任务，其实你拢有看过电影《不可能的任务》，同步的结构是不是拢成功？所以人也甲咱讲这是不可能的任务，咱也甲讲谢谢，因为一定甲咱讲咱有机会成功。好，爱着。好，今日做大家来写一个记录，咱嘛表现了解好，即届咱嘛来写记录，予咱华人第一届民进党所推选的 Grass 会当当选，予 Grass 率领咱华人的荣耀团队会当打赢这个选举，荣耀华人，安尼好无？好。对啊，我拢是讲，咱来试看卖者。我来画荣耀花莲，大家看写谁好来？荣耀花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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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感谢，谢谢。谢谢我们的陈群忠总干事，我们要赶快邀请我们荣耀花莲队还有一位很优秀的队员，而且有机会花莲最年轻的市长，我们的谢豪杰市长候选人。好，接下来呢，我们的整个荣耀花莲队已经正式成军，我们要请我们的队长，我们的 Grass 带着我们的所有的队员一起来跟现场乡亲伙伴们一起来宣誓，今年我们要打一场漂亮的选战，好不好？热烈掌声。主席，还有最敬爱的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卢国基委员，还有刚才呢最认真我们的竞选总部的总干事陈景峰总干事，他也是前花莲县党部的主委。那在座还有现任的花莲县党部的主委严宪宗，也是竞选总部的执行总干事。在座所有。现任的议员包括张志才议员、还有即将要成为新议员的我们台上所有的荣耀花莲的队员竞选干部，还有所有的支持者，大家好，大家好，台大好，雅爱好，这就是美丽的花莲。首先要告诉大家，要非常感谢主席。大家知道全国都在打选举，
我们花台湾的西部六都直辖市主席还没有跑完哦，但是他先来花莲，非常的支持花莲，给主席掌声鼓励，感谢主席。这代表花莲的重要，花莲今年不一样，花莲我们正在打一场历史性的选战，因为即将要产生历史性的结果，花莲今年不一样。大家都会讲说花莲很艰困，我们都知道花莲的艰困众所周知，我也跟主席说花莲真的非常的艰困，主席也知道，但是艰困不代表不可能。我总是告诉大家，过去我们曾经在花莲赢过哦，我们在这里赢过，但的确我们在这里败过，我们输过，可是我们心中依然有那一把火，我们的理想还在，这一把火叫做民主，花莲要花莲人自己做主，这一把火也叫自由，我们在花莲有免于恐惧的自由，我们要有言论的自由，我们要可以讲我今年想投谁的自由，我今年如果有一天跟古拉斯一起照相，合照被人家泼在脸书上，我有免于恐惧的自由。这个也不过是21世纪的台湾人最基本的权利，这是我们作为一个人最基本的权利。我们今年必须要打破恐惧，所以在今年我出来参选，我告诉大家我要重新定义花莲，因为花莲不是台湾的后山，花莲不是大家假日来游山玩水2天3天而已的地方，花莲是我们生活、工作、就学、就医、赚钱、养活下一代的地方。花莲已经是台湾的守护台湾的国家安全、经济安全、粮食安全的地方。花莲不是后山，因为我们是花莲人。花莲人说花莲不是后山，我们是荣耀的花莲，你们同意吗？同意。花莲需要各式各样的建设，我们要经济的发展，我们要农业的升级，我们要进步的医疗，我们要快速的网路宽频的建设，我们要可以自由自在发展运动、音乐、艺文的环境。最重要的是，竟然到现在我还要说花莲需要稳定充足的水利跟电力，这个是我们要的花莲，这个才是我们想要看见的花莲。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害怕，就像刚才陈景峰总干事所说的，其实大家不知道，在主席确定要征召我之前，主席找我到他的办公室，他聊天，他说古老师，花莲非常的艰困，但是我们要加油。我说对，主席，我知道大家以为这是 Mission Impossible， 大家说我是女版的汤姆克鲁斯。但是呢 Mission Impossible 过程中，你在执行任务的时候都会被别人说不可能，但是最后他都会赢，我们会赢，大家是不是支持？今年是一个非常非常不一样的选举，我们走过了每一个乡镇，包括花莲市区，我们看到跟我们握手的人，他的表情不一样，他的眼神不一样，他在今年看到了
一种不一样的选择。我曾经当过国会议员，我曾经在直辖市服务过，在地方政府，我曾经在行政院还有总统府的中央机关服务过。现在非常感谢主席，他让我带着国家长久以来滋养我的学历还有行政立法的经历，我即将要回来花莲服务。大家，我会是一个好县长，我会是一个绝对绝对不会让大家失望的县长，我会是一个绝对不会侵夺人民财产的县长，我会是一个把花莲还给花莲人的县长。花莲是属于大家的，花莲是属于你们的，你们同不同意？我今天要再次的感谢主席来到花莲，就像我说的，大家都了解，六都还没跑完，先来花莲，这背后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因为花莲今年非常重要。我也要非常感谢主任委员罗伯基，因为在非常短的时间之内，我们的主任委员整军带队，我们的陆海空战的部署已经在短短的不到两个月的时间之内在花莲打出了成绩。大家看到我们的时候，不是击掌举拇指，就是拍我的肩膀说加油，我们要赢。感谢我们的总干事陈景峰，执行总干事县长部的主委严宪忠，还有感谢所有今天的无名英雄，我知道你们都藏在每一个座位的角落，我们的竞选总部的竞选团队干部来挥挥手尖叫一下好不好，你们最辛苦，因为你们陪着我上山下海，从最北端到最南端。花莲是全国最大的一个行政区，4000多平方公里，全国最大的一个县，最大的一个市。花莲拥有全国最长最长的海岸线。我再说一次，花莲被我们重新定义，它是一个对台湾重要的县份，是一个守护台湾的国家安全、经济安全还有粮食安全重要的一个县。我们花莲人很重要，我们最后也要特别感谢现在站在我的背后这一个非常非常优秀勇敢的年轻的团队。因为每当夜深人静，当我们开车开了150公里回到我们的基地，彼此看着彼此疲倦的脸，递给对方一条毛巾，递给对方一杯热茶，我们知道我们今年打一场非常不同的选战。我最后一个要感谢的就是花莲人，因为我今年看见了花莲人值得令人尊敬的勇气还有骄傲。我们今年勇敢了，再说一次，我们今年要赢，你说好不好？好，我们今年会赢，你们说好不好？荣耀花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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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荣耀花莲。我们今年要创造历史，再次的感谢主席愿意让我回家服务，然后也再次的感谢今天所有的支持者。我们知道现在在疫情期间，我最后再要讲一个，讲到疫情，徐县长还有副县长已经联合重复换位置做了13年，现在他们还要再做4年，13+4，花莲人被隔离太久了。我们不要13+4，花莲人要解隔离，我们要出关了。
11月26号我们要出关了，大家说好不好？好。再次的谢谢大家，我们欢迎你，加油！我们欢迎荣耀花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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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荣耀花莲。谢谢我们的古老师，我们一定欢迎大家，有没有信心？有。给台上所有的优质的荣耀花莲队最热烈掌声跟鼓励。现在你们要用最期待的心情，最热烈的心情来欢迎我们的蔡英文总统上台跟我们说话。刚才给我们做一个非常精彩演讲的我们花莲县我们县长候选人 Glass， 还有我们的总干事，他的演讲也是非常非常的棒，所以诸位，你应该有看我信心不？我今日拄到咱的主委，伊就甲我讲，这摆会行，真是会赢哈！啊，咱的江淑君啊，我们的前主委。啊，我们现任的连诸位，还有我们庄志才议员你啊哈，这个是老伙伴哈。我们的副执行长领导呼吁了，啊，我们的郭副执行长呀，还有我们站在后面，我刚才看了一看哦。都很年轻的，我们给年轻人一个机会好不好？好。我们给他们一些鼓励好不好？好。让他们都掌声好不好？好。刚才古老师的演讲精不精彩啊？我听的我都觉得，我们选对人了哦。还谢谢我们青英他来担任我们花莲县县长的候选人，我要告诉古老师说，我要谢谢古老师愿意挑起这个责任，我们给古老师鼓励一下好吗？这个选战会是很辛苦的一个选战，但是我们的主任委员有告诉我们说，这一次也行啊，哦，一定会赢啊。大家有没有信心？有。有没有信心？有。选战会是很辛苦，但是困难艰困不代表不可能。虽然刚才古拉斯说我们要挑战不可能的任务，他说不可能的任务最后都是成功的。那古拉斯，我刚才听过是他做了一个对我们花莲现在所处的情况最好的诠释。我们要不要解放花莲啊？要！要不要解放花莲啊？要！我们有没有信心？要！我们要打破这里的家族政治，我们把花莲治理好，让我们花莲人觉得很光荣。大家说好不好？好！从我当民进党主席，2008年从2008年担任民进党主席以来，花莲一直是每一任的民进党党主席最大的挑战。那我们知道这里很困难，但是我们也从来没有忘记我们对花莲人的承诺。这么多年，我们派出的都是最优秀的候选人，而我们执政以后，对花莲的建设也从来没有打过折扣。2010年，花莲县立委补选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派出条件最好的美青上战场。虽然我们没有赢那一场选举，但是美青开始深耕花莲。那一场的选举让我印象深刻，几乎全台湾的民进党人都跑到花莲来了。
来助选。我们全花莲的我们的支持者也全部动了，虽然没有成功，但是那是一个非常让人感动的一场选举。2012年，美琴出任不分区立委，那个时候美琴可以回到她最熟悉的国际外交领域，但是她选择跟花莲人在一起。那个时候我常常看她提着她的猫笼，每一天每一个周末很辛苦的往来台北跟花莲之间，而且她的猫越来越胖，所以跟猫一起旅行对她来讲确实是越来越沉重的一个负担。不过他觉得跟花莲人在一起的感觉真的很好。他其实也在立委的任内替我们花莲争取了不少的交通的建设。那我们民进党有一个传统，就是我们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我们一定会优先礼让东部的立委，花莲的、台东的立委。我们知道花莲的交通建设是最需要，所以虽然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是一个很热门的委员会，大家都抢着要进去，民进党永远给我们东部的立委留下优先的位置。所以美琴在交通委员会替我们争取了很多的建设，他也希望把这里的交通做好，那产业还有观光可以在那我们的花莲，那让我们花莲人有更多更好的工作。那今年我们要再一次派出我们最好的人选，这个人就站在我旁边的 Glass。你会问我怎么认识 Glass 的，你也会跟我说民进党到哪里找这么好的人选。我跟各位报告，我第一次看到 Glass 的时候，我还没跟他讲过，是他在桃园担任人民局的局长。那时候我听完他的简报以后，我觉得这位局长真的很能干，讲话非常清楚，条理分明，而且带着自信，所以我相信古老师一定是未来我们原住民具有代表性的非常重要的人。所以再后来我觉得我们应该持续的让古老师有更好的机会，所以我们就提名他做不分区立委。那么之后呢的历史大家都知道了，他做了我们行政院的发言人，也做了总统府的发言人。所以我要告诉我们花莲我们的支持者，我们的乡亲，这一次我们派出的是最佳的人选，而且最强的候选人，你们同不同意啊？那我刚才也仔细的听 Glass 他对我们花莲人的愿景，没有错，花莲这几年确实总觉得应该有一些发展，有一些机会，但是我要告诉各位县长在地的首长是不是有那个心也愿意跟花莲一起来努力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古大使告诉我们说他跟我们花莲人一起来，跟我们的花莲团队大家一起来，一起来拼，大家说好不好啊？好，大家说好不好？好。Plus， 他说他要连接世界的花莲，要打造一个连接世界的花莲，他要比照欧美日先进国家，整个我们县里面的交通、观光和食宿，发展成为一个便利的网络平台。他还有一个重要的政策，就是要打造农业升级的花莲，一方面要招商引资，让更多的企业来我们花莲设厂，另外一方面它也要发展智慧农业，建立在地的加工、冷链跟运输系统。 Glass，
认真有能力，他有完整的中央历练，有开阔的视野，跟最重要的一件事，他是一个很有勇气的人，大家同意吗？同意。他已经准备好了，他要让我们的花莲产业再升级，拼出多元的市场，把最好的花莲行销到全世界。郭大师的老家在玉里，叫做哈拉旺。哈拉旺部落有没有在哈拉旺部落？今天有没有人来？有。在哪里？举手一下好吗？好，来在那里。恭喜哈拉旺部落，你们出了一个非常能干的女生。从刚才的演讲，你就知道，古老师不但了解花莲的需求，他更了解花莲人心里的感受。所以，我们要一个知道花莲要需要什么样的建设，也知道说花莲人心中所想的荣耀花莲是什么样的花莲。所以，在这里，我要郑重地跟大家说，我们。选择 GoodUs 是一个正确的选择，那我们也希望我们花莲的乡亲，我们一起来，让我们这个正确的选择将来来带领我们，好不好？好。我们在中央执政，那过去这几年，我们持续的复建花莲的长照服务网，我们前瞻基础建设计划也编列了预算来强化我们部落。文化的健康站硬体的设施，所以我经过我们的原民会的主演一将给我做了一个简报，他说现在在我们原乡部落里面，我们的这个长照的服务还有健康站做得非常的好，很多的年轻人回去有就业的机会，而我们的老人家得到更好的照顾。我们将来吴老师当县长，他已经跟中央我们一起合作，我们把它做得更好，好不好？好。我要跟各位报告，我们中央政府明年的总预算将会创历史新高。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国家的力量变大，我们的 GDP 变大，我们有更多的财政的资源可以投资在我们的国家，所以我们将会投资更多在社会福利、社会照顾。我们照顾老人家的，我们的长期照顾 2.0。 我2016年担任总统的时候，我们预算只有50亿，全国的预算只有50亿，今年已经到达600多亿，明年会达到670几亿。我曾经到一些原住民部落去看我们的这个部落里面的朋友，有老人家跟我讲，头目告诉我，他说我们要长照。那一瞬间我突然觉得说，我们都觉得头目很厉害啊，可是童牧说他也需要长照，所以这个长照的需求是每个人都需要，我们每个人都会老啊，这个长照对台湾的社会是非常重要，所以我预计我们逐年的增加，而且我们财政的准备也都准备好，我们要有一个贴心的县长，让我们长照做得更贴心更好，大家说好不好？好。我们也会投入在地方建设，我们把地方建设的预算也增加了，那我们要有一个能干的县长，把建设做在我们花莲人最需要的地方，让花莲人能够感到便利，让花莲人有个发展的机会，大家说好不好？好。中央已经准备好，我们愿意投资地方，也愿意跟地方一起
合作，重点是我们有没有一个好的县长带着大家我们一起来努力。所以这个曾经在立法院当过立法委员，在行政院当过发言人，哎，各位，发言人不是出来讲讲话而已，发言人必须把行政院所有部会的业务跟政策搞得很清楚的时候，他才可以出来讲话。所以他事实上他知道我们行政院各部会，也知道各部会的人到哪里找什么人做什么事，也知道我们各部会的政策。他也做过总统府的发言人，所以什么都行不通的时候，他知道要打电话给总统了。Plus 做县长，有行政院的支持，也有总统府的支持，至少他的电话是有人接的了。所以我们选战到现在只剩下倒数82天，我们要用最好的政策来说服花莲人，用最好的中央政策的政绩来支持我们乡亲的支持。我们所有的候选人和党公子在这里，党主席要拜托你们，我们要全力冲刺，把我们的理念还有我们对花莲人的愿景一遍又一遍的讲给花莲的朋友听，大家说好不好？好。今年年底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就是18岁公民权。那这个是需要修宪的，修宪的门槛非常的高，需要965万张的同意票。各位，蔡英文2020年当选连任的总统，创下最高的得票，总共得了817万张票。我在这里，我跟大家说，抱歉，我还没有卸票过。那不是因为我不愿意卸票，只是因为一选完，我们疫情就开始了，那大家都被隔离了，所以没办法见面。所以利用这个见面这个时间，要谢谢大家2020年的支持，让蔡英文可以以历史上最高票连任。啊，谢谢大家。2020年的连任817万张，我们这一次我们修宪18岁公民权要过关，需要965万张票。有没有信心啊？我告诉你，965万张票过了 ，Plus 一定远远的、远远的差距当选我们花莲县长。所以，为了民主的深化，为了扩大公民的参与，我们所有的花莲队，我们通通动起来，好不好？好。我们越艰困就要拼，要在不可能中创造可能，我们要开创一个新的花莲。我们GLASS要赢，议员、乡镇市长，我们的代表们也要赢，18岁公民权更要冲过关。我要跟大家说，拜托大家咯，我们是不是这一次让花莲不一样，让辜老师当选，大家说好不好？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的总统，谢谢。我们相信不可能任务一定可以创造历史的一个最辉煌的记录。今天我们的蔡英文总统把最优秀的候选人送到我们花莲来，我们花莲在地也推出了相当优质的集团队，我们的荣耀花莲队正式出征。我们请我们的台湾队的队长来授旗给我们荣耀花莲队。来，我们请我们的GLASS的挥旗，荣耀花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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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LASS。
总部执行总干事严宪忠请上台，竞选总部的财务长江晨君请上台。今天很谢谢这么多媒体好朋友呢，能够到我们的会场呢，把我们今天的授旗仪式能够分享出去。来，我们先一个静态的，好了。来，我们全部往前来，自己后面的露出自己灿烂的脸哦，自己找后位。来，前方有我们的摄影师在前面看着。来，我们先来个静态的。说什么挡不住？我们右边比右手，左边比左手，比赞，好不好？好嘞，把你们的手举出来，往前推。我们荣耀花莲队赞不赞？赞。九一总统棒不棒？棒。果然是动作。棒。好，我们现在动态，不要呼口号了。来，一样，右边举右手，把我们的拳头举出来，左边举左手，我们大声的呼喊。荣耀花莲。11月26号，挑战